多多，我回来了。多多，多多，信。宝别，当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我已经走了。我知道一直以来你都特别的爱我，每天怕我饿着，还会换着法的给我做好吃的，怕我无聊，还总会抽时间陪我玩耍。和你在一起的日子真的很开心。但最近到了我的换毛季，我总爱掉毛，身上还爱沾了尘螨，害得你总是过敏，眼睛总爱发红发痒。我很自责，所以选择了离开。没有我的日子，你要照顾好自己哦。哎，多多，宝别，你去哪了呀？走，跟爸比回家。可是我会给你带来麻烦的。没事的，多多，爸比有办法。以后我们多打扫家里卫生，勤换床单被套，多给家里消消毒，给你洗洗澡，爸比眼睛应该就没事了。答应爸比，以后不要在离家出走了。好。